接下来练习零五，类似，好，有一个东西 A、B、C， 然后呢，告诉你呢，要把它从 A 点等速移到 B 点要十焦耳，然后呢，再移到那个 B 到 C 点要做功二十焦耳，分两段了、啊。那请问你 B 跟 A 之间差几伏特 ？B 跟 C 差几伏特？那如果把 A 当作零的话，那 B 算几伏特 ？C 算几伏特？你这样，简单小事情。好，来第一个。差几伏特的做法跟刚才基本上是一样的嘛，一等于 QV 就解决了，所以呢，我们来找一位，来，这位叫做十二号小老师大人，多少？这什么笑容啊？不会哦，你给我站起来跟我说不会，小老师请坐。五伏特，来，一等于 QV， 后面减前面，我要做十焦耳 ，Q 是两库仑 ，delta V，delta V 就相差五，他没有问你他是几伏特，你算出来是两个相差电位差五伏特，他问的是电位差五的，然后等一下会说，假如我的 A 是零，我的 A 是一，那 B 是多少，那是另外一件事，但是意思是一样的。OK， 那么那现在呢，把 B 搬到 C 要做功二十焦耳，那几伏特？这跟刚才基本上是完全一样，而且还可以猜。如果你前面体会的话，这里还可以用那种比一比的什么方法把它弄出来了。OK， 然后这一位叫做，我们要找一位大帅哥，大帅哥二十三号，多少？十，请坐下。五伏特，跟刚才一样，一等于 QV， 带进去二十焦耳二，所以 delta V 就是十伏特，解决。这个算出来的是电位差，是两个差多少？已经算完以后，那请问你，我把 A 当作零，那 B 应该是多少 ？C 应该多少？你前面会，这里就会啦。你前面算是两个差多少？我们两个差三，我们两个差四嘛。那我是一，你是多少嘛？就这个意思嘛。OK， 那应该很简单，所以请你把两个问题都回答我。B 是多少 ？C 是多少？你回答我 ，B 是多少 ？C 是多少？来，找一位十四号，找。有没有我教你 ？B 多少 ？C 多少？五跟十五的笨蛋。五跟十五啊，你要相信他说的话。请坐。一等于 QV， 然后算出来呢就差五伏特啊，五伏特。然后呢，这个呢就差十伏特，所以就是十五伏特，十五伏特。往里面带就对了 ，OK， 好，所以呢，这就是我们的练习零五刚才的做法，再做一次，公式叫做一等于 QV， 正确显示 delta 一等于 Q delta V， 好，最后是练习零六，那刚才都有告诉你我是几库仑啊，我告诉你几库仑啊，怎么样怎么样，正一库仑啊，负二库仑，现在倒过来位置数换一下啊，我告诉你呢。他要做功这么多，我告诉你呢 ，A 的电位比 D 差小二十伏特，然后换成问，那它是正电还负电，然后几库仑，好，跟刚才公式是一样的，只是未知数放的位置不一样而已。刚才是知道几库仑，然后求几伏特，现在是有几伏特，有几焦耳，然后问你它是几库仑，第一个。A 比较低二十伏特 ，A 放到 B 要动能增加，动能增加什么意思啊？位能减少，位能减少 ，OK， 啊，那请问你它的电性跟电量多大？电性跟电量多大？啊，它应该是瓦锥嘞，好，我们找一位大帅哥，叫做二十五，二十五号。
觉它不是电子，也不是。多少？对吗？它是管的，不是。哎，电动是多少？一百。带了2.2。正电还负电？它带了1/3。正电。它是上网台。正电还负电？正电。负电，负2.5，请坐。正电。E 等于 QV。相信我。你从 A 到 B 动能增加40焦耳，表示未能减少多少？40焦耳，所以是-40。Q 不晓得，电位差 B 比 A 大20伏特。所以算出来变成-2库了，负二库了。啊，比照办理，只是变成正功，做正功，你要做正功，做正功就增加它的位能嘛，正功就增加它的位能。啊，就我们前面教过了，那它的电芯跟电量是多少？啊，它的电芯跟电量是多少？来。可爱小女生有吗？有4号，多少？-3哦，请坐。三哦，改三哦，三。E 等于 QV， 我要做正功，所以未能增加了60焦耳。Q 不知道。B 比 A 的电位高20伏特，所以算出来就正3，所以答案就正3。我们已经做了3个练习4、练习5、练习6，都一样，就是带 E 等于 QV， 正确显示 delta E 等于 Q delta V， 往里面带就对了，就是我们给各位做的有关于计算电量跟电位差，还有电位能的部分的题目。OK。